朱雀之困。南冥赤道之野，有群岛如碎玉，散布大海之中。昔有朱雀王化身茶疗师，于此守护一方众生。一日，中东来客，为腕痛求医，遇茶后，朱雀直播为之引音。往常波声起处，气机流转，它能分明感知，如同波浪在客人体内起伏，至处如实，通处如泉。然是日忽觉蒙障，我听不见了，非耳聋也，而是像被厚厚的雾挡住。对方的病邪如邪祟一样向他袭来，波声回荡，却仿佛坠入虚空。顷刻之间，沉重袭身，四肢疲软，仿佛被一股邪力拖拽下去，全身像被抽空了灵力，喉咙发痒，眼眶灼烧，胸口沉闷，浑身似被压趴于地，只能蠕虫蜷缩，寸步难移。师父的清理，朱雀以心念千里，传音昆仑，告于师父云镜散人。云镜散人早已知其困境，也深知他救人心切，能量过界。他入定来到朱雀身边，轻声道：病气非汝所有，却强加于身，是因果相牵也。于是散人焚香静坐，饮茶为器，先以岩茶半天妖佐天泉，让朱雀来到茶汤中，引导一呼一吸，将不属己身之病气自皮毛经络徐徐请出。初时朱雀犹在昏沉，双眸灼若火燃。散人安慰他：这不是病，而是被带入的病气在散。朱雀反复低声念着：我醒过来了，一遍又一遍，声域轻快，气意渐畅，直到胸臆舒展，四肢温润，双目澄明。后再以天禅茶白鸡冠入药，7碗茶下去，元神归位，才算彻底清醒。朱雀的回归，云镜散人叮嘱他：记住，疗愈非牺牲。你是朱雀，点燃火焰照亮前路，而非为他人副业。你要做的是燃一盏灯，让来者自己找到归途。朱雀听后心境豁然，振翅难飞，归其位，仍守海域，护佑人心。而海风吹过的瞬间，犹有波音深沉回荡，似在提醒世人，真正的疗愈在于点亮他人归途的光。